赵兄，这尹公子咳嗽，你也跟着一块儿咳嗽啊？可真是个好大夫。有你哭的时候。既然各位都到齐了，咱们开始会诊吧。那在下见笑了啊！来，赵兄，那个戴斗笠的是谁啊？我刚刚听野和尚说，她叫常婆婆，江湖人称鬼面女医。她专门研究以毒攻毒，脸都成那样了。经脉堵塞，五脏淤血过多，痛则不通嘛。不过尹公子放心，我有独门秘制的活血方子，可以治你的病。好极了。活血的方子，尹公子吃了不下30种，个个都说自己是独门秘方。哎，结果呢，通没看着，哎，就看到痛了。哎，你个旁门左道，你懂什么呀你？我这旁门左道懂得怎么给你这老骗子擦屁股。哎，你阿弥陀佛。哎，尹公子，我不是给您来治病的。那你来干嘛的？尹公子既然已饱尝人间疾苦，自然对生死也有超出常人的认识，何不放下俗世，皈依我佛，用另一种方式延续自己的生命？众生皆苦，病只不过是其中之一罢了。尹公子若能放得下，看清楚这世间的众般苦难，您自己的苦自然也烟消云散了。贫僧早年在东瀛也曾……尹公子，我说你找这些人都厉害极了啊！哎，让你跳脱出来呢！是啊，重生这件事情未免太大了，今天时间有限，这件事我们可否过后再谈？善哉，善哉。嘿嘿嘿，尹公子，我能治你的病。哎，不用，看气色就可以。你的7经8脉不好啊，我只要每天用内力辅助你。知道什么是内力吗？啊，我考，看着。嘿嘿嘿嘿嘿，这就叫内力，哎，护住你的内脏，保你健康。停！每天呐，你多大岁数？我们尹公子才多大岁数啊？啊，万一哪天你要是嘎嘣一下，我们尹公子怎么办呢？哎呀，这个问题我得好好想想。这个问题我得好好想。我早就想好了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在研究药方啊。哎，即使我死了，我的药还在，还可以继续吃啊。况且我还活着，我只要活着，我就能不断的改进药方，我就能不断。哈哈哈！我看呐，有些人啊，就是想让尹公子多活一天，好多坑他一点钱。我怎么坑他钱了？我的钱都用在试炼新药上了，我不像有些人，钱都吃喝嫖赌，尤其是嫖。胡说！我泡牛从来不花钱。这有什么可骄傲的？哎，你平时都是怎么回事？哎，那个啊，你是如何？长生那回事儿，行，听着别人说话。好。长生爷，到底怎么样？你身子太弱，以毒攻毒，怕是吃不消，恕我无能为力。叶神医，我的病，你的病，我能治。当真？哎，你信他的话，越有信心越有鬼。他说的没错。若问我有没有信心，完全没有。你看看啊，那这在座的各位神医都想凭自己的本事医你，不过你的病，光靠一个人是治不好的。你的病深入肌里，光靠药物调养的话，恐怕杯水车薪吧。不过好在
你体内的毒经过多年的淤积，早已形成病灶。只要我在你的体内开720刀，把大小病灶通通去除，必能痊愈。看看实际情况好不好？还720刀，我们尹公子挨你72刀，他人就没了。所以，他的病一个人是治不好的。这也是为什么我找小妖女来的原因。我一边开刀，她一边缝合，你的病必能痊愈。不过，小妖女的价格，尹公子，你还是跟她聊聊吧。钱不是问题，只要能医好我，哎，多少钱我都肯给你。哎，你怎么能跟他说这个？对，要是在昨晚你的病我能治，可是今早你的病，本姑娘就治不了了。为何呀，姑娘？你信他呀？你还指望他救你？你还没完没了了是吧？本来我想等会诊结束之后再找你算账，行，那就现在。简公子，你来帮我看看，我这冰蚕到底是怎么死的？还有，到底是谁干的？没有冰蚕丝，我拿什么缝合伤口？哎，用不着他都是我干的。你先把你偷我药那事儿说明白。哦，昨天偷我药，今天又来抢我生意，你是不是针对我呀你？我会偷你的药，我只会一把火烧了你的破药。哎呦，那我得好好感谢你了呗。那你也谢谢我吧，至少我只毒死了你的破蚕，我没毒死你。那看来我也要做件好事，为民除害。啊！你来真的你，妖女！哎，刀手，呀！哎呦！多管闲事。没忍住，比划两下。哎，小妖女，别冲动，有什么问题咱们慢慢说。都是他不讲道理。哎，周兄，这么多人欺负一个女孩，你不管管？他跟我说了，3天之内不让我乱动。哎，阿弥陀佛，贫僧倒是有个办法，药没了再炼便是，何必如此极端呢？再练？你说的好轻松啊！你知道那是我10几斤里路才练出1、2两的药啊！我药铺离此地不过10几里罢了，贫僧为你买来便是。我又不找你买，要买也应该是他。我看是谁的指头不想要了。我就给你一个时辰啊！我上楼了，不跟你们一般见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这小屁股！那贫僧先去买药去了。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你们报仇的。各位神医啊，你们闹够了没有？我的病，你们医是不医呀？得治。哎，得治啊！这，来，周兄，你有没有感觉到杀气？杀气？我只感觉这儿乌烟瘴气。杰兄，杰兄，
这寒毒有点重啊。寒毒虽然抑制了他体内的浊心骨孵化，但是也在逐渐侵蚀着他的心脉。这样下去，他一样会死。我用内功吸出来。不可，寒毒一旦吸出，蛊毒便会要了他的命。那一起吸。哎，蛊毒是虫，不是毒。你的内力再强，也吸不出来。那我也得试试。王神医，你就先消停会儿，你听别人怎么说。叶神医，你有什么好办法吗？这蛊毒不除，寒毒就没有办法解，除非黑雾娘娘来，否则我们都没有办法。各位，在下告辞。好，慢走啊。我凭什么要听你的呀？叶笑笑，你就是个叶小小，小人得志，小肚鸡肠。一会儿等那个什么黑雾来了，他早死了。我还是试试。哎，嗯，人都这样了，你让我试试吧，也许能救过来呢。啊，试试，快点儿。怎么样？还好吧？啊。杰兄，糟了，寒毒反噬！杰兄，哎呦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，王神医！哎呦，我没事好，没事就好。哎，看来这下毒的人呢，这功力比我高啊。哎，我一会儿再给他试试。我先上楼暖和暖和。哎，简公子，这毒你中了多久了1个多月了吧？你呢？我这病折磨我10多年了。好像要下雨了，舒服点了吗？简公子，那我先去歇息了。哟，各位累了吧？不如我帮大家倒杯水吧。多谢。果然是人美水也甜呐。你可真是好口福啊！我刚刚看你一直盯着那傻小子看，是不是看上他了？你脑子里就没点别的事儿吗？哎，我，好像现在有了，是不是啊？活该！这么说，那我还得谢谢王神医了。不过是歪打正着罢了，你没事就好。
那我还能撑多久啊？只要不去极其寒冷的地方，半年。别担心，飓风啊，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困不了几天，去燕州的路就通了。但愿如此吧。只是我的时间实在有限。人呢？怎么都不在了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哎，小偏方呢？他上楼了。那贫僧给他送上去。吓死我了！小偏方施主，药买回来了。哎呦，来人呐！大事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哎呀！和尚，怎么了，和尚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怎么了？出大事了，小偏方都出大事了！哎呀！啊，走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？哟！是谁杀了他呀？死了？死了，致命伤在胸口。对，胸口这一刀是致命伤，而剩下的10刀，则是死亡之后补上去的。凶器应该就是这个。看来，他是恨极了小偏方，才这样杀了他。哎，看我们干什么呀？范围并不大，刀是从正面刺进去的，在刺进去之前，他没有发出任何的呼救，也就是说，这是熟人作案。熟人？哪个熟人啊？就他这样臭嘴，想杀他的人，没有1000，也有800了。案发的时候，我、赵我环、常婆婆、老板娘和店小二都在1楼，基本可以排除嫌疑。和尚前辈出去买药了，而剩下的叶笑笑、小妖女、王神医、尹公子还有火扁鹊，你们都有作案的时间。当时你们都在做什么？我刚才我的衣裳被药染了，我在屋里洗衣裳来着。我在睡觉。哦，我在屋里取暖呢。我在……哎，不对呀，我刚才也是在下边啊，然后我就上了2趟茅房，怎么就怀疑到我了呢？那有谁能证明你的确去了茅房呢？哎，我知道了，他一定是凶手。刚才在下边，他就一直说要给他的那个冰蚕报仇，说让小偏方偿命的。哎，尹公子，你说是不是？他说别我放狗乱养人。我看你是昨天调戏我不成，今天借机报复。没错，你就是为了报复。当时他在楼下，要不是我们大家拦住，你早都把他杀了。所以你就是怀恨在心，借机报复。哎，你别解释啊，解释就是掩饰，凶手一定是你。好，简公子，如果你查出结果真凶是我的话，我无话可说；如果不是的话，我一定把某人的嘴给缝上。目前来看，小妖女不像是凶手。按照小妖女的身高，想刺入小偏方的胸口，那刀必定是向上斜刺，刀口会朝下。可是从小偏方尸体的刀口来看，
刀是从正面平直刺入的，所以我断定，这个人的个子不矮，应该是个男人。简公子说的对，用刀我最熟悉，那刀的确是男人刺的。听到了没有？简公子真棒。奇怪，地板上的血迹明显被擦过，但上面又滴了很多血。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任务进展得顺利吗？有些棘手。战事部传来消息，简部只身边有一个叫赵我环的高手，很麻烦。你在傀儡岛见过这个人吗？见过，是个用刀的傻小子。傻小子？那怎么可能会是展示武的对手？可能傻人有傻福吧。你在想什么？作为一个刀客，听说有其他的用刀高手，总想去比划比划。别开玩笑了，连寒月山庄的老头都未必是你的对手。一个傻小子，怎么值得你出刀？你可是斩四啊，只出一刀的斩四。每次只出一刀，这难道不是一个杀手的悲哀吗？一动不动又突然乱动，怕不是得了抽风吧？哎呀，你就别笑话我了。来，我正好问点事儿。我最近啊练了一本很厉害的刀谱，刚开始还挺好的，有快有慢，有快有慢。可突然到最后这几页，就一直让我慢，突然就不动了，又动，又不动，到底什么意思啊？贫僧在东瀛有一个盲人武士朋友，他的刀法就像你说的有些类似。怎么又是个瞎子啊？这位盲武士说，少就是多，少就是多，慢就是快，慢就是快，弱就是强，弱就是强。哈！我觉得呀，你遇到的不是个瞎子，那是个骗子啊！贫僧不这么认为。你干嘛呢？我没说完呢。赵施主，你来。我想这个道理应该是这样的：水是弱的，但是就算你的刀再锋利，也无法伤它分毫。不过这个瓢就不一样了。瓢虽然没有你的刀锋利，可是它能让水乖乖听话，变成它的形状。我想万事万物有些时候就是这样，你的变化越少，速度也就越快，变化也就越来越多。我那个盲武士朋友啊，说的就是这个意思。哦，和尚，你别说，你说的有点道理啊。但这李二爷，他用的也不是瓢啊，这正手瓢，反手瓢。石山门还有这样的地方，这是谁的房间？展示期。逃走的展示期。他跑了之后，我发现躲在这个房间里听雨声，我会特别轻松。
都怪我，傀儡岛的事被我搞砸了，耽误了你抓他。你爹真的是乱来。不过我挺好奇的，那个简不知和他身边的那群朋友，究竟是什么样的人？简不知不会武功，但他很聪明。展十二跟展十五是我手下的功勋大将，派过去杀他，简直是大材小用。如果展12和展15都失手了，你会亲自动手吗？他们不可能失手。老板娘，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。哎呦，别呀！我这不是伞放你这儿了吗？我来拿伞。嘿嘿，多谢。收票，给你票。赵兄，跟我走。冲！回手掏。简兄，简兄，如果你逃跑，马上就会变成尸体。为什么要杀我？因为你被食沙门盯上了。简兄，赵兄，哎呦，我可找着你了，又乱跑啊！赵兄，我发现了件事，回去再告诉你。行，你不知道外面危险吗？又乱跑。我告诉你，我这次来也不是毫无收获。你还好意思说，命差点没了，可是收获大。我不是担心你吗？刻薄吗？我展17，我刚放了你，居然敢到我眼皮底下来！为什么放了那小子？该不会是动了感情了吧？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你可是展部的杀手。我现在是你们追杀的对象，
那叛逃不应该是越跑越远吗？我不想他死。我教了你很多，但是世上还有更多的事我教不了你。如果你铁了心为那小子，那你可能还不知道这人世间的残酷。还有比天天杀人更残酷的吗？展布确实无情，但是简单。世间的情爱没有你想的那么美好。你是还没有体会嫉妒的滋味。不需要体会，有我在，他就必须活着，除非我死。看来这个探视人还挺招姑娘喜欢。你放心，我答应不杀你，就会留你一命。不过看在师徒一场的情分上，我提醒你，也许过不了几天，他跟那个小妖女就会成为神仙眷侣。我教不了你的这一课，他会替我补上。石闸门怎么会盯上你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回去好好感谢一下那个常婆婆。是，回去我会好好感谢她。这是火扁鹊的伞吗？嗯。他回来了吗？这我哪知道啊？先不管他了，我们先去找个人，把案子破了。你找到答案了？快了，走。好。小妖女在吗？简公子，我有事跟你说。等一下。简公子，来进来。小偏方被杀一案，我已经有了眉目。不过我需要问你一些问题才能确定。2个原因：一，是我认为你不太可能是凶手，所以你不会骗我；二，是因为你就住在小偏方的隔壁，所以案发当天发生什么事，你听得最清楚。既然你信我，想问什么就直接问吧，我一定知无不言。好，我想知道案发当天，你有没有听见一些特别的动静？什么都可以。我好像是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。奇怪的声音？嗯，我一上楼就听到小偏方在摆弄那些瓶瓶罐罐，他每天都在干这个事情，动静都特别大。后来我就躺床上休息了。那个时候他好像跟人在吵架，对方是谁我没有听清楚，只知道声音是一个比较年轻的，就属他嗓门最大，我被烦得受不了了，蒙着被子就睡了。只靠这些证词是不够的，我们还缺乏关键证据。简兄，那怎么办啊？那我们就让凶手自己跳出来。自己跳出来？对。小妖女，我需要你再配合我一下。哦。这么简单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就先回去准备。哦，对了，简公子，那个你别跟他们一样叫我小妖女了，我有名字的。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宫雀。宫雀？好听。
好，宫阙姑娘。之前我帮了你，现在你帮了我，咱们是朋友了。朋友跟朋友之间就应该有朋友的称呼。那朋友之间应该怎么称呼啊？这样吧，以后我叫你老简，叫他老赵，你们就叫我老公。老公？不行。行啊。怎么不行？我觉得挺好呀。哪好啊？哎，老赵，江湖朋友都这样的，对吧？是吗？啊，是。算了，老公是，你还是叫我小妖女吧。二位，慢走不送。哦，对了，老公，这件事结束之后，我自己有件私事想问你。好啊，好啊。老赵，吃饭。老简去哪儿了？怎么不来吃饭啊？他说又案子有了新的进展。什么新进展啊？他是重新检查了一遍小偏方的尸体，说他的手指上有血迹，可能是写了什么东西。写了什么呀？我哪知道写了什么呀？可能是写了凶手的名字吧。难道你就这样